醫師教你不要浪費錢的系列第5集皺眉紋。大家聽到皺眉紋的很多第一個想法就打肉毒啊，有什麼好講的？可是事實上呢，皺眉紋呢有很多人困擾的不是動態紋，而是靜態紋。什麼叫動態紋？動態紋就是你有動、你有表情的時候才產生的紋叫動態紋。像這樣，有表情才產生紋叫動態紋。靜態紋是你就算沒有任何表情，它已經有深深的凹陷了，這個叫靜態紋。也就是靜態紋是比較嚴重，動態紋呢，其實很多人年輕的時候就有了。那動態紋呢，它來自於肌肉的收縮，所以打肉毒是有用的。但是靜態紋呢不一樣，靜態紋呢它很麻煩很難處理，特別是皺眉紋，很多人這2條皺眉紋呢，它可能有1條、2條或3條，那看起來就比較凶，看起來就比較不討喜。那遇到這種靜態紋的時候呢，有很多的醫師呢，要麼就叫你算了啦，算了。有的醫師他就叫你打肉毒，說不會動就好了，但已經產生的紋路，它也解決不了。最糟糕的是，他叫你打玻尿酸，這是最糟糕的，因為它不僅可能浪費錢，而且它可能會導致失明。那在講這些之前呢，我給大家複習一下關於我們皺眉紋的一些結構，我們來看一下皺眉紋是怎麼產生的。我們整個額頭啊，上面這一大片肌肉叫做額肌。額肌。對 ，frontalis muscle 額肌。皺眉又是什麼肌肉呢？皺眉是從我們的眉心到我們的眉毛這個地方它是像比一個葉這樣，它這樣肌肉是長這樣。這2個肌肉都在額頭上面，但它2個的作用是完全顛倒的。什麼意思？我們的額肌它很重要，因為額肌呢，它的作用是把眉毛往上抬，就像這樣，往上抬。可是皱眉肌顛倒皱眉肌它的作用是這樣子拉，来皱一下，它是把眉毛往下拉，所以一個是往上抬，一個是往下拉。如果以这個力量的相对講，一個是向上，一個是向下，所以它是不一樣的我們在處理額肌跟皺眉肌的時候，因為它2個力量是不一樣的，所以我們在處理它的時候，思考方向會不太一樣。我們待會就來跟大家談一下這2個紋路它是怎麼形成的。一樣，臉上所有的紋路形成一定是來自於3個原因。第一個是肌肉拉扯，第2個是流失跟凹陷，第3個是鬆弛跟下垂。臉上任何紋路形成都是這樣。我們的抬頭紋、我們的皺眉紋也是一樣。我們現在看第一個原理，肌肉拉扯會產生皺眉，它就是這個肌肉去拉扯出來的。那今天呢，會產生抬頭呢，它就是我們的額肌去拉扯出來的。所以如果今天你的紋路形成是，你平常你沒有任何表情的時候，它很平順。但是當你有表情的時候，比如說你往上看，那才產生這一種有在動的時候才產生的紋路，它就是很單純是肌肉的原因。這種很單純只有因為肌肉拉扯而產生的皺紋，又有一個名詞叫做動態紋。坦白說，動態紋的處理就非常的簡單。怎麼處理？打肉毒。對，打肉毒好 smart 為什麼肉毒可以改善這些肌肉拉扯動造成的動態紋呢？因為肉毒它的作用是用來放鬆。答對了，是用來放鬆肌肉。問題來了，很多人都誤會一件事，打肉毒不是用來收緊的嗎？不是，用來收緊皮膚啊。今天額頭鬆了，那我們是不是就應該打肉毒啊？不對的，肉毒真的作用是用來放鬆肌肉。聽清楚了，放鬆肌肉，因為你的肌肉被肉毒放鬆了，所以肌肉就沒辦法施力，就沒辦法去扯動，因為它沒有办法去扯動你的這個組織，所以它就不會產生動態紋。所以如果今天你有抬頭紋，那我們在這個地方打肉毒是放鬆額肌，讓它不會產生這個皺紋。好，問題來了，放鬆額肌。剛剛講到一件事，請問額肌它的作用是幹嘛？往上提。對，答對了。所以今天你在這個地方打肉毒，你的額肌是不是就不能往上提了？比較有困難，就比較沒有辦法往上提的。當然，它就比較不會產生抬頭紋。你今天打肉毒，它就沒辦法往上提了。如果你的額頭本身原本是鬆弛、比較下垂的狀況，你的額肌又被肉毒放鬆了，沒辦法往上拉，這會發生什麼事？對，這個時候你的額頭會變得更鬆、更垂。大家聽懂我的意思嗎？因為我很常遇
到客人來，我覺得我額頭都鬆了，所以這裡好多的紋路哦，可不可以在這裡打肉毒除掉這些皺紋？答案是你打了肉毒之後，你的額頭反而會更鬆更垂。大家有沒有弄懂我在講什麼？所以為什麼我們在看抬頭、皺眉這些紋路的時候，我們必須去分辨它真的很單純是肌肉造成的，還是它是凹陷造成，還是它是鬆垂造成的？如果你的問題其實是鬆跟垂，你把它誤認為是肌肉造成的動態紋，說啊，反正它是肌肉造成的動態，我就給它打肉毒，這個時候你反而會造成它更鬆更垂，那是不是就完全顛倒了？大家懂我意思嗎？相反的，今天如果你很單純只是肌肉拉扯的動態紋，這個時候你去做電波、音波，你去做額頭拉皮，拉完以後，你會不會繼續產生動態紋？還是會有。大家聽懂我的意思嗎？所以為什麼我很強調你一定要先診斷再治療？如果你今天是鬆跟垂，不管你今天是哪個位置的紋路，你要做的事情是提升。对，如果你今天是肌肉造成的問題，你要處理的就是肌肉啊。如果你今天是流失跟凹陷，你要處理的問題是填充跟補充。是的，這個診斷大家可以感覺到它非常重要了嗎？相反的哈，我們在講處理皺眉紋的時候，皺眉肌它是一個向下拉的肌肉，所以你今天希望你的額頭是往上抬的，你的眉毛是往上抬的，那你是不是就一定要處理你的皺眉肌？你把你的皺眉肌讓它沒有辦法用力往下拉的時候，你的眉毛就會自然往上。這樣的概念大家懂我的意思嗎？因為我覺得我現在很常遇到，可能有一些医師他剛入行，或者是我也很常遇到有些民眾他对醫美的印象就是醫美不就是打玻尿酸，醫美不就是填充，或者醫美就是打針，大家都會有這樣的一個印象，所以大家都會覺得說，反正不管怎樣，你這個地方有紋路，我們就是打玻尿酸，這樣有紋路我們就打肉毒。不是的，好像一直囉嗦的在講這件事，因為重要。對，所以我們剛剛呢跟大家講了一件事，抬頭跟皺眉，如果你是第一種肌肉扯動造成的動態紋，你可以打肉毒。很多人他會說一件事，我現在的狀況就算我沒有做表情，我也有紋路我可能有抬頭，我可能有皺眉紋張醫師，你不是一直強調嗎？肉毒只針對肌肉扯動時候產生的紋路，這種動態紋才有效。那我現在沒有表情，我肌肉沒有在動態，也有紋路，那是不是代表打肉毒就沒有效了？那它是什麼原因？它就是我接下來跟大家談的，它可能是凹陷流失，也有可能是鬆弛或下垂。我們來看一下這怎麼區分。比如說，我們來看一下，他會覺得說他的額頭有一些細紋，然後呢，他會覺得他印堂這個地方呢也有一些凹陷的狀況。他覺得，這個要怎麼去處理？因為我現在變成已經沒有表情，所以也有一些細紋，不是那種像刀刻的一樣，可是我覺得就有一些細紋。那這種要怎麼處理？事實上，有很多人他會這樣，有一個很大的原因是因為他隨着年齡的時候，他額頭越來越凹陷。很多人會想說，額頭為什麼會凹陷？額頭這裡不是骨頭嗎？它為什麼會越來越凹陷？骨質疏鬆了。你的表情很天真，但是你答對了。額頭會凹其實來自於兩個原因。第一個，額頭它真的會骨質疏鬆。根據澳洲一篇研究，還有韓國一篇研究，人類它隨着年齡，你身上的骨頭會骨質疏鬆，你可以理解嗎？頭骨也會。那其中額頭的頭骨，它隨着年齡，這邊的骨頭，快把我的雷神之錘丟過來，要丟過來。我們額頭的哪邊骨頭會骨質疏鬆呢？這是這一塊。眉骨上面的這一塊骨頭，它隨着年齡，這個骨頭會慢慢的往內陷。所以你會發現很多人，他隨着年齡，他的額頭在眉骨上面這裡會慢慢凹下去。這是第一個原因。第二個原因，我們額頭它雖然很薄，可是大家有聽我講過，我們的臉還有我們的脖子分成3層，第一層是皮膚跟皮下脂肪，第二層是筋膜，第三層是深層的組織。額頭這裡雖然很薄，可是額頭一樣有這3層。那其中這一區就是我常常說的皇冠區。什麼是皇冠區呢？我們之前的影片有特別介紹額頭填充的那一集，我們要介紹什麼叫皇冠區。皇冠區就是你戴皇冠的時候會剛好卡住的這個區。皇冠區這個地方呢，它的額肌下面也有一個深層的脂肪墊，這個深層脂肪墊它隨着年齡它會慢慢萎縮，所以你的骨頭會縮進去，你的脂肪墊會縮進去，所以你的額頭它的確會越來越凹。道理很簡單嘛，一個氣球如果它是飽滿的，它就沒有什麼皺紋；一個氣球它泄氣了，它是不是上面可能會有一些小細紋？所以有一些人呢，他這種細紋呢，我們做一些填充，你就會覺得哇，
哇，變得很亮，這些細紋就改善很多了。這一種呢，它就很適合用填充的。那我們再看，好像這個也是一樣，它有一些凹陷的狀況，我們做一些填充，它的細紋就會大幅改善很多。我們的這個抬頭跟皺眉紋，第二種原因是凹陷或流失。我剛剛講的就是有一些整體凹陷，但是有一種狀況，我們來看，比如說像這個，很多人他的皺眉紋這個地方，他沒有任何表情的時候，他也有像刀子刻過一樣痕跡，像刀疤一樣啊。如果他不小心長閃電狀，那有點像哈利波特。這個為什麼會這樣呢？就是因為你在這個地方呢，你的皮膚長期以來可能因為表情多了，假設一張紙，它本來很平順，你每天一直折，這樣反覆一直折，這個紙的纖維它會受損，那這個局部這個地方它就會變成像刀疤一樣。所以像這種細紋呢，它就不像剛剛我說的那個整體因為骨質疏鬆，因為深層脂肪墊萎縮那種凹陷，它就變成是細紋狀的條紋，造成這樣子的一個皺眉紋，或者是像這樣子的抬頭紋。這一種呢，它也是屬於流失跟凹陷的一種，但是這一種呢，它就不像剛剛那種整片流失，我把它整片填起來，填脂肪也好，填玻尿酸也好，填晶亮瓷也好，填童颜針也好，它效果很好。這一種像刀疤式的這一種紋路，它就不適合整片把它填起來哦。那這怎麼處理？用筋膜，這是其中一個選擇。我跟大家講解一下哈，這是屬於一種靜態紋哈。靜態紋的意思就是你沒有任何的表情，它也有紋路，這叫靜態紋。像這一種你沒有任何表情，都有像刀疤一樣的這種紋路，皺眉跟抬頭的處理方式是不一樣的，很重要哦。皺眉紋這個地方，假設你有今天這樣一條這樣細細的紋路，或者是像這樣一條或兩條這樣的一個紋路在皺眉這個地方，很多人甚至有很多醫師，他第一個想到的是打玻尿酸，把這個細細的紋路填起來嘛。好，我要跟大家講，這個地方我個人是非常反對打玻尿酸，你知道為什麼嗎？為什麼？可我講這個可能會有其他診所打電話來罵我。又要被罵？這個是我接電話，我負責講實話就好，就講那個被罵很笑。你知道我們印堂這裡有兩條血管，這個血管叫做上滑車動脈。這個動脈跟車子有什麼關係呢？沒有關係，它就是剛好取名叫上滑車動脈。我也不知道為什麼會取這麼奇怪的名字。這個上滑車動脈呢，這個血管呢，它跟我們眼球的血管是相通的，所以在這個細紋上面打玻尿酸的話，真的有一個研究是這個，那印堂像刀疤一樣細紋的人，他的底下有這條動脈的幾率非常的高，就算他不是直接在這個細紋的下面，它也距離這個細紋大概只有1mm、2mm，不是1公分、2公分哦，是1mm、2mm哦，是不是超可怕？你針稍微偏一下，你可能就打中這個血管了。如果你今天打填充，比如說你打玻尿酸打在這個細紋上面，你打到這個血管裡面會怎麼樣？那個玻尿酸如果順着這個血管跑到眼睛裡面，你的眼就會看不見，這是有風險的。所以這個位置這種細紋，我非常的反對打玻尿酸，因為有風險。為了一條細紋失去一個眼睛是不 OK 的。我們現在看到畫面中的這個圖，你就會發現我剛剛講的眉頭這個地方的上滑車的動脈，它真的跟我們的皺眉紋非常的近。這就是為什麼在這個地方，如果你為了皺眉紋的靜態紋去打玻尿酸，非常的危險，因為上滑車動脈跟我們眼球相通，如果打進去了就完了，就會失明了。事實上，全世界統計，因為打填充物導致失明最常見的原因就是打皺眉紋，所以如果你的印堂皺眉紋你有靜態紋，千萬不要打任何填充物，很危險，沒有必要冒險。你如果這幾條已經深到像這個疤痕了，怎麼辦呢？有沒有得救？有救。我們接下來接着看用什麼樣的方法。所以以前這種細紋呢，其實非常的難處理。3年前有醫師發表了一篇國際論文，他用什麼方式處理？用筋膜。之前還有醫師在醫學會的賴群組在問我說：“張醫師，我看你有時候用筋膜在填，我怎麼從來沒有看過這個方法？”我就跟他說：“這已經3年了，你可能偶爾要 update 一下。這個方法是發表在一篇非常有名的國際期刊上面。那怎麼做呢？就是取我們臉上的筋膜，哪裡有筋膜？我之前講過，我們臉分3層嘛，皮膚、筋膜跟深層。我們的脖子以上到處都有筋膜。那像我們呢，就會取在一些很隱秘的地方，比如取在耳朵後面這個裡，就完全不用擔心。你綁馬尾，你戴眼鏡人都看不到哦。你去剪頭髮，人家也看不到傷口，傷口很小，0.5公分到1公分。我們就取這個筋膜啊，去鋪在這種刀疤一樣的細紋上面。這個筋膜原本就來自你的臉上，用來修補你這個受損的像刀疤一樣的紋路，剛剛好，很適合，很自然，好，效果也很明顯，可以用筋膜補這個皺眉紋的這個紋路。而且呢，這個地方它的傷口都只有針孔而已。所以我覺得這是一個非常好的方法。
用筋膜補皺眉紋，你看，我們來看這幾個案例圖，它的效果非常的明顯。重點是它非常的安全。我們利用這個小小的這個筋膜，用來修補受損的這個皺眉印堂的這個皮膚。那這種嚴重的這個靜態紋呢，它就像疤痕一樣，我們一樣可以用這個筋膜來做一個安全的處理。可是像這一種橫的抬頭紋，很多人就會問啊，這橫的抬頭紋這麼多條，那用筋膜補，那不是筋膜都被拿光了嗎？那怎麼辦呢？橫的抬頭紋就不太一樣，因為這橫的抬頭紋它就比較沒有我剛剛說動脈通到眼睛的問題，因為這個上滑車動脈它的走向是這樣的，它是這樣走上去的，眼球這個方向往上走的。我們的抬頭紋是橫的嘛，所以你在打的時候就比較不用擔心會有玻尿酸跑到裡面的這個問題。所以像這種細紋，如果你今天用簡單的微整方式處理，你是可以打玻尿酸的。要提醒大家，玻尿酸它是一個比較軟的東西，把這種動態的紋路有時候很容易移位。如果真的要用玻尿酸補這個地方，我會比較推薦可以用一種動態玻尿酸，它是專門用來設計處理這種細紋的玻尿酸，打出來效果很好，也不用擔心它移位。不是任何玻尿酸都可以用来打這個位置。記得哦，同樣都是這種像刀疤一樣的紋路，如果是橫的，你要打玻尿酸是可以啊哈，但是如果是直的皺眉紋的，不要打，很危險。要用就要用筋膜的方式來補。如果你今天皺眉紋跟抬頭紋，你是因為流失跟凹陷形成的，你要分哦，你是因為骨頭或者是深層脂肪墊萎縮那種整片的凹陷造成的細紋，還是你是因為長期以來像刀疤一樣的紋路？如果你是因為凹陷的那种，你可以整個把它填起来，当它填的比較飽滿的時候，這些紋路當然它就會變淺啊，就會改善很多。如果你是像刀疤一樣的紋路，這種你用填充效果就不好，你就要看，如果是皺眉紋的部分，你就用筋膜；如果是抬頭紋的部分，你就可以打針，那是可以的。我现在講第三個，如果你的抬頭紋跟皺眉紋是因為額頭鬆了，或者是印堂這個地方鬆了，導致有這些紋路的產生，那我們要怎麼處理呢？我問你啊，我們臉如果鬆了跟垂了，你要怎麼治療它？拉緊，就是要拉緊它嘛，對不對？那抬頭紋、皺眉紋這個地方，如果你是因為鬆的話，我們要怎麼去拉緊它呢？你會想到說，那我用音波啊、電波這一類的能量儀器去改善它呢？可不可以？它是可以改善。我們把這個像燙熨斗一樣啊，你知道有很多人他會誤會哦，會把電波、音波這種儀器把它當成熨斗，像燙衣服一樣。你的熨斗燙平你的衣服，那個溫度也要80-90度吧，對吧？你家的熨斗60度可以有效嗎？那很難有效嘛。80-90度用熨斗燙一燙，我相信會平，可是你應該臉燙傷也毀了。就要唱 BBQ 了。所以我一直跟大家講電波音波的概念，簡單講就很像吹風機在吹保鮮膜的概念，或塑膠袋的概念，讓它收比較緊。可是對於處理這樣的紋路，它可以改善，但是你要讓它很平有困難。所以你要有一個認知，你的期待值就是你用音波、電波處理這樣的紋路就是改善，但是沒辦法磨很平，這是不可能的。那有些人就說我用線去拉呢，拉這個地方呢，讓這個地方這種紋路改善呢，其實跟我剛剛講電音波也是一樣，可以改善，但是磨不平。那有些人就說，可是紋路就是這麼深啊，難道都只能改善一點，沒有辦法讓它很平嗎？我手術可不可以讓它很平？於是有人就問，額頭嘛，第一件想到的事情就是什麼？內視鏡五爪拉皮。五爪拉皮可不可以把像這樣子的靜態紋路把它弄得很平？可不可以？也可以。不可以。為什麼？好奇怪，因為層次的關係。我們的內視鏡拉皮，它最主要做的層次是做在骨膜下。很多人也以為做內視鏡拉皮，因為鬆弛導致的這種紋路會改善，答案是不會的。為什麼？我們來看一下這個圖，這是我們額頭的構造。我剛剛說，額頭雖然很薄，但是它一樣有分成3層：皮膚跟皮下脂肪、筋膜，還有深層的位置。大家如果看過我之前在講內視鏡的影片，就知道內視鏡拉皮它其實是一種單層次的拉皮。所以呢，內視鏡拉皮呢，它只會走在最深的這一層。可是我們的額頭啊，這些皮膚它鬆的時候，它會產生紋路。我問你哦，你臉上的皮膚這些紋路是深的還是淺的？淺的。淺層就看得到了嘛，所以它是屬於淺層的問題。你今天做內視鏡額拉的時候，它是走在這個深的地方，它只能走這一層，它沒有走其他層的時候，它沒有辦法處理到淺層的紋路。所以記得哦，如果你今天這些抬頭紋、皺眉紋是因為鬆弛跟下垂造成的，你用內視鏡一般的五爪拉皮，它可不可以處理掉這些細紋？答案是不行的。那怎麼辦？怎么办？這個時候我們要做另外一個手術，就是所謂的新式冠狀額拉。到底什麼是新式冠狀額拉？我們有之前的影片專門在介紹這個新的手術方法。這個手術方法呢，其實也好幾年了，只是可能有些醫師如果他沒有 update 的話，可能不知道。新式冠狀額拉呢，它的做法呢，它是做2層，所以它是一種 biplane 的 forehead lift。
雙層的，所以它會處理到底下的这個肌肉的問題，它也會處理到皮膚皺紋的問題。如果你的額頭是因為鬆弛導致出現這樣子的抬頭紋，那我們在做這種新式冠狀額拉的時候，你可以同時改善你的眉眼垂，也可以同時把這些紋路抹平，效果是不是很驚人？有一些人說，哎，我額頭沒有那麼粗的這個線條，可是很多細細的這個細紋一大排。我們做新式冠狀的額拉呢，我們也可以把這些皺紋抹掉，同時把下垂的眉眼往上拉，還可以把你的髮際線往下拉。髮際線往下拉，你的頭髮看起來怎麼樣？就不會那麼的他講的得罪人是你的。我們看到這一位哈，你看他抬頭是不是就很多很多紋路？皺眉是不是也有很多很多的紋路？很明顯，一看這就是你額頭，你的皮膚因為長期的鬆弛下垂，導致了這些細紋的產生，導致了眉眼的下垂。那我們做這種新式冠狀額拉呢？你看我們可以幹嘛？可以把這些紋路抹平，抹得很平哦，然後可以同時把下垂的眉眼上提，可以把你的髮際往下，這次是同一個人哦，可以把髮際往下拉，頭髮看起來也會比較多，這是一個很好的方法。那很多人就問啊，那這個傷口疤痕会很明顯？放心，我們用特殊的切法，到時候他頭髮長出來，剛好會蓋住你的傷口。像這種都是術後，你會看到幾乎看不出來他的傷口在哪個地方，所以這是一個非常好的一個方式。如果我們要用手術的方式處理這個橫的這個抬頭紋呢？我們剛剛提到了新式冠狀額拉，因為我說到在傳統的內視鏡，特別是傳統的內視鏡五爪拉皮，並沒有辦法有效的處理這樣靜態紋。但是我這裡要給大家補充一個新的知識，隨着這個技術的進步，器械的這個改良，現在我們用新式的內視鏡額拉，一樣可以明顯的改善靜態紋。什麼意思？冠狀額拉呢？新式冠狀額拉，它傷口比較長，它在處理你的眼皮垂、眼尾垂，處理你這個靜態紋效果很好，還可以同時把頭皮的往下拉，讓頭髮看起來比較多。那缺點是它傷口比較大。如果你今天不想要傷口那麼大，那你可以用新式的內視鏡額拉，一樣可以改善你的眼皮垂、眼尾垂，而且它對於這個靜態紋的處理效果也是很好的。傳統的舊的內視鏡五爪額拉是辦不到的，新式的內視鏡額拉它可以辦得到。你千萬不要以為內視鏡額頭拉皮它是一種手術，不是哦。內視鏡是一個器械，幫我們伸到臉裡面去看清楚裡面的組織用的東西。那內視鏡額頭拉皮也不是一個新的技術，到現在已經30幾年了。舊的傳統的內視鏡額拉呢，它是利用內視鏡加上五爪來做這個提升。那新式的內視鏡額拉呢，就是我們現在做的這一種呢，它是內視鏡去看裡面的組織，但它用的不是五爪，它用的是網膜，它做的更全面，它做的是2個層次，不像舊的內視鏡五爪額拉只做1個層次。所以同樣是內視鏡，有分舊的方法，就是剛剛講的這種五爪，還有新的內視鏡額拉，就是我剛剛講的網膜。那新的內視鏡額拉才可以處理這種靜態的抬頭紋。好，我講了這麼多，你看了可能覺得很有道理，也可能讓你覺得，我好像有點混亂了。不要擔心，最簡單的方法就是把你的狀況來跟我們直接聯繫。這些我們的客管師、諮詢師們呢，會把你的狀況呢拿來給我看，給我評估。當然，這個是線上的部分，來到現場我一定都會親自診斷，看你的狀況。我會告訴你的問題是什麼，然後你適合哪一個方法。我錄這些影片只是要給大家看，不要被糊弄了。就好像我們今天一開始整個節目跟大家講，皺眉紋大家很討厭，但是如果你今天以為玻尿酸要處理它很簡單，不是，它不僅可能浪費錢，更可怕的是它可能造成失明，你要用筋膜才有辦法有效的處理。那我這些影片我是給大家一個正確的知識，你看完你覺得很有道理，但是你有點搞不清楚，沒關係，趕快聯絡我們。你只要記住一件事，沒效才是最貴，想做要找專業哦。那今天就到這啦，拜拜。
看了我們今天的影片之後呢，對你是不是很有收穫？你要不要確認一下今天這個影片你到底吸收了多少？趕快來做以下這些題目哦。